要结婚了，一路走来就是说有过低潮，那我们也就是一路互相扶持，一路走过，那我们事业上面也一起打拼。谢谢你对立春的包容，那你从今以后魔王出走，他过去之后要做到要好好对待公公婆婆。好，爸妈，谢谢你们这样放心的把立春交给我，未来我一定会不会辜负你们的期待。妈妈妈，谢谢你们从小对我的宠爱，给我一个幸福快乐的家庭，记得说我曾经跟你讲过，你让我感觉到家的
感觉。今天我终于要把你娶回家了，我们要自己组成一个家庭。我平常可能不会说什么甜言蜜语，但是我会用行动去证明。然后这个期限是一辈子，老婆，我爱你。谢谢你对我所有的照顾，把我捧在手心这样。石头，我爱你。